温县陈家沟位于黄河之滨豫北平原。300多年前，明朝洪武二年，有一家姓陈的从山西洪洞县迁居。后来他们的九世孙创造了著名的陈氏太极拳，使陈家沟成了举世闻名的太极之乡。三马九剑，剑剑穿马心，放马的人呢都看呆了，竟忘了击鼓。王廷老一气之下呀，就把他给杀了，勒马跑到了登封玉带山，与农民起义领袖李继玉结成了法兄弟。后来到了晚年，他很不得志，就在家乡隐居造拳。正如他的一首长短句《去怀中》所说，到如今年老寒喘，只落得黄庭一卷随身伴。闲来时造拳，忙来时耕田，教下些弟子儿孙，成龙成虎任方便。当年创造的太极拳中有太极拳，他去了。一书经做了一番准备，第二天按时到了比武场。
天打下了十几人，他胆子就大了，一连打了17天。这时啊，他们才心悦诚服地拜赵丕老为老师，有十几处请他教拳。后来南京国术馆也聘他当教练，北京那些学拳的怎么也不让走。赵丕老说，我三叔陈八科的武艺比我高10倍，请他来吧。后来八科老来北京教拳。有一天，巴克老正在教徒弟练功，来了一个个头又大又胖的拳师，号称弟子一千，一进门就想找茬儿。巴克老一看就知道他是故意想较量武艺来的，就一只手端着水烟袋走过来。只听啪的一声，将这个200多斤重的拳师打上了顶。当他爬起来还要较量时，老人家一挥手，第二次又把他打了出去，差点上了房。这下他可服气了。他非求巴克老收下他当徒弟不可。后来许多武术名手都拜巴克老为师傅。解放后，他在北京担任拳社的社长，1957年病故。1963年，人民体育出版社出版的《陈氏太极拳》，其中第一路、第二路拳式，都是根据陈发科晚年的拳式、全身皮肤和内体感觉的灵敏性，探知对方的劲力和动向，发挥引劲落空、乘势借力、以轻制重的技巧，牵动对方重心，在最为恰当的时机避实击虚，将对方打退。总的要求是蓄发扣交，化劲要松劲，发劲要干脆。所以打拳歌中说，风雨几案须认真。太极拳的器械都是按照太极拳的套路练习的。都是我们陈家沟的社员。大刀的老大娘是陈家沟的姑娘陈兰如，如今60多岁了。她年轻的时候
曾经在开封参加过武术打擂，夺得过第一名呢。陈氏太极拳在技击方面是很出色的，在体育锻炼方面和其他流派是不是一样的呢？哦，只要练习得法，持之以恒，就能收到同其他流派太极拳一样的效果。你看这位老同志，他是身体的曾经中止，在几年前他还是全身关节炎，还有胃病，走路都很困难。他练陈氏太极拳五年来坚持不断，关节炎早已治好，现在身体啊非常健康，骑自行车两小时走八十多里路。凡是参加练拳的人都增强了体质，收益不小啊。太极拳在十八世纪末到十九世纪中出现了新的流派。当时河北永年人有个叫杨露禅的，在陈家沟当长工，跟长兴老学拳二三十年。后来杨露禅到了北京，创编了一套杨氏太极拳。杨氏太极拳的是北京市武术协会的成员刘高明同志。出现了吴宇香的武氏太极拳，也称好氏太极拳。这位练好氏太极拳的是北京市武术协会的成员吉良辰同志。这是吴全佑的吴氏太极拳，这位练吴氏太极拳的是北京市武术协会的成员李秉慈同志。孙氏太极拳的是孙露堂的女儿，北京市武术协会的副主任孙建云同志。这些拳派各自插柳成荫，参差错落，门墙桃李遍于各地，